2021年贾玲执导的电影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一经上映就成大作，超高的票房不仅让大家重新认识了贾玲导演的身份，也让大家认识了在电影中饰演贾玲母亲李焕英的张小斐。张小斐因为不错的颜值一度被誉为小品女神，但是这么多年来科班出身的她在影视圈一直不温不火，直到遇见了贾玲。与贾玲合作走上喜剧之路，多次的春晚舞台给她带来了相当的知名度，在全国不同层次的观众面前都混了个脸熟。如今终于靠着《你好，李焕英》一炮走红，但树大招风，2月15日时，袁姗姗突然发文向张小斐道歉，没多久就上热搜了。对她的迷之操作，不少网友怀着吃瓜的心情调查了其中的来龙去脉。原来袁姗姗和张小斐是同班同学，在2018年时共同录制了《青春同学会》这一档节目。张小斐真的还在洗澡呢？他是吃手吗？我的天哪，他真的是我多少年没洗澡了？他小时搓澡啊！他真的是我见过洗澡最慢的一个人。当时张小斐并不在现场，袁姗姗就和在场的几个同班男同学聊起了张小斐打呼噜的问题。男同学避开了这个尴尬的话题，没有想到等张小斐洗完澡，袁姗姗还是不依不饶，再次质问他到底打不打呼噜。张小斐真的打呼噜吗？你问我这个问题，我天哪！哎，我问你个正经的问题啊，你到底打不打呼噜？我不打呼噜，是你说的。在节目播出后，张小斐发文声明自己不打呼噜，袁姗姗却在下面评论内涵张小斐，让他找一个打呼噜声音更大的男朋友。袁姗姗说的话好像有意思在责怪张小斐开不起玩笑，网友们呢纷纷为张小斐抱不平，认为当时就是因为张小斐不红，所以才被袁姗姗的欺负。而如今袁姗姗在张小斐因《你好，李焕英》走红后再度提起，发文向张小斐道歉，虽然是道歉，但却丝毫没有看出他的诚意。而张小斐本人呢也对此做出了回应。其实在这件事情之前，袁姗姗就曾经因为在综艺节目中对文物的不尊重而上了热搜。综艺中，节目组请来了文物修复师和一些比较珍贵的文物。在刚开始的时候，文物修复师就明确的说了，拿文物的时候要拖着底。然而袁姗姗却仿佛没有听到这句话一样，自顾自的单手拿起文物观看，看起来像是在看一件商品一样随意。这时旁边的人也再三提醒，文物不能直接触摸，谁知道他直接来一句没关系，反正他可以继续修复。说完还指了指旁边站着的工作人员。最难的就是从中间有可能会断掉啊，这儿有断的痕迹。修过，这儿修过。你别掐它，等会儿又掐断了。而且没事，它可以再修复。事后呢，袁姗姗迫于舆论的压力出来道歉，但观众已经不买她的账了。还有之前赵丽颖和陈晓一起上了一档节目，节目中陈晓给袁姗姗打电话，被要求不能透露他们正在录节目。那你最近又变帅了吗？变帅了，还蛮帅的，我觉得。哎，我真有这。那不行，不能见你，我怕你变得那么帅，我见到你会喜欢上你。两人交谈中，袁姗姗对陈晓说的话让在场的嘉宾着实震惊了一把，陈晓也表现得极为尴尬。赵丽颖为了缓解尴尬，当场和袁姗姗打了一声招呼，提醒她这是在录节目。因着赵丽颖打断袁姗姗说话的举动被认为是别有用心，节目播出后，赵丽颖被黑得很惨。由此可见，袁姗姗虽然出道很多年，见过了不少大风大浪，但像她这么不停游走在情商低和不会说话之间的，娱乐圈可真是少数。